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这边要把马路上的大树锯掉，现在我们就一起过去看一下。这个推土机上面把这个树锯倒。哎，等下之后给讲。现在呢，我们就把这个树砍回家去。我有个录视频呢。现在就已经把柴火全部运到家里来了。但这些柴火，我爷爷都说，其实非常不好烧的，一点都不耐烧。过了1年的话，基本上也都烂掉了，不烂掉了。